众所期待的小米15 Ultra 在国际版发表之后，随即就在台湾正式上市了。这次的价格同样非常有诚意哦，维持跟上一代小米14 Ultra 相同的价格。这次小米15 Ultra 可以说是彻底挑战了智慧型手机的摄影极限。主镜头搭载1寸大感光元件外，还在超级潜望长焦加入了非常优异的 ISOCELL HP9 2亿像素感光元件。当然，除了拍照外， AI 修图功能还有硬体效能，当然都是旗舰等级的哦。接下来实测分享给大家。嗨，大家好，我是 Kissplay。这次要来实测的就是小米15 Ultra。在这款手机还没有发表之前，我就非常的期待小米15 Ultra 这次的4镜头配置，在主镜头跟3倍浮动长焦与上一代维持相同的规格。那超广角镜头采用 Zen5 感光元件。最令人期待的4.3倍潜望超长焦，就是用上非常强大的 ISOCELL HP9 2亿像素感光元件。以往的4镜头手机啊，在超级长焦所搭配的感光元件，无论是上一代的小米14 Ultra， 或是近期推出的 OPPO Find X8 Pro， 都是以5000万像素的 IMX858 为主。这感光元件并不是不好，只是比起 ISOCELL HP9 2亿像素感光元件，无论是尺寸或是像素都差了一大截哦。所以在无损望远焦段的部分就会有明显的差异。这是除了重点的拍摄实测以外呢，当然也会有效能跟修图的 AI 测试啊。那我们就开始这次的小米15 Ultra 动手玩。小米15 Ultra 这次的 4.3 倍潜望超长焦等效焦段是 100mm。根据官方的说法，在 200mm 的时候啊，依然维持着光学焦段的水准，甚至到 400mm 都有着非常好的表现。我们就直接来看实测哦。在 4.3 倍的时候啊，表现可说是相当优异，毕竟有着大感光元件，又是光学焦段，基本上无论是夜拍或者日拍都无可挑剔啊，细节还原非常优异，即使裁切放大都能维持非常好的细致程度。而 8.6 倍的表现就跟官方的说法一样，基本上就是维持光学焦段的表现，无论是小图啊或是放大看，都丝毫没有一点数位放大感。接下来看 17.2 到20倍的焦段，也就是400到460mm 左右的焦段的表现哦。日拍表现真的是非常好，那细致程度都不会让你感觉到它是数位放大的感觉哦。当然，你在拍摄非常远的物体的时候，或是非常远的景色的时候，其实很容易受到空气品质影响到拍摄成像的细致度，就像是空气中有些灰尘，其实拍摄的那种整个透明感或是雾感就会变比较多一些哦。不过这个不是相机的问题，这个是空气品质的问题。但如果距离不是很远，你就可以完全感受到成像能力真的很强大。在夜拍部分，400到460mm 附近的焦段，其实有点开始感觉到有点数位放大的感觉哦。不过在主体光线还足够的情况底下，还是能够保持不错的成像。那基本上大多数想要拍的景色，这个焦段的区间都能应付得来所以基本上在夜拍部分，我觉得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更远的部分就是30倍的望远，也就是700mm 附近的焦段，日拍依然非常的强大，这个让我觉得非常的惊艳哦。那虽然其实开始有一点些微的数位放大感受产生哦，但如果你没有刻意去放大来检视，我认为是非常足够用的水准哦。那夜拍部分就会比较吃场景了，只能在照明很好的物体上拍摄出可用的照片。如果偏暗一点这个焦段就比较没有办法应付而且在偏暗一点的情况底下，其实手机会比较容易晃动因为它必须要有比较长的曝光时间，所以这个部分拍起来就比较辛苦一些了。而超过60倍的超长焦，日拍在60倍其实还有一定的水准，但在更往上就不用期待太多了那夜拍部分，就大家当成望远镜在用好了，去拍远方的字或是看一下远方的菜单之类的就可以了哦。那整体来看在500mm 以内的焦段，除了太暗的场景以外，我认为都可以放心使用，而且表现都算是可圈可点。小米15 Ultra 这次的焦点虽然都集中在 4.3 倍的潜望超长焦上，但其实在另外3颗镜头的表现也都还不错哦。我们就先从超广角看起。超广角的焦段在日拍部分，色彩表现它不会太浓郁没有像上一代14 Ultra 一样那么浓郁的感觉。而且基本上它就是还原现场的色彩，在暗部拉亮的 HDR 能力表现上，也比14 Ultra 还要更为优异。
整体亮度也稍微调高了一些哦。那夜拍部分呢，同样也是维持比较偏还原现场色彩的一些调性，在暗部拉亮的部分表现同样也是相当好啊哦。主镜头的部分的调性跟超广角很相同哦，细节表现当然是非常好，毕竟是1寸的感光元件啊。那尤其是夜拍部分，基本上是眼睛看得到，它都有办法拍得出来。只能说啊，1寸感光元件真的很好用哦，而且这是目前今年为止主镜头唯一使用1寸感光元件的哦，所以这个算是还蛮稀缺的一个产品啊。3倍望远部分虽然看起来只是作为主镜头到4.3倍潜望超长焦的衔接焦段，但表现并不会很差哦。无论是日拍、夜拍，都与其他3颗镜头有着非常好的一致性哦。那细节表现部分，3倍光学70nm焦段，或是稍微放大到80到90nm的焦段，细致程度都没有跑掉，这是完全衔接3到4.3倍的重要任务哦。啊，对了。3倍望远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也就是担任长焦微距的功能。毕竟它是浮动长焦哦，那对焦距离大概可以到10公分哦，所以我们在打开微距功能之后，它可以提供3到6倍的放大倍率。我觉得拍摄成果是让人非常满意的。整体的照片其实有个共同的特色，也就是透明度很高。什么是透明度呢？也就是大家所谓的通透感。另外一个说法就是说，你画面比较不会雾雾的感觉。我想这个应该是来自于感光元件上的 IR 镀膜滤光片，搭配镜片上面的金字塔镀膜，还有保护玻璃上面的低反光镀膜哦，让杂光大幅降低。这个杂光只要不要打到感光元件上，其实就可以减少照片的雾感，呈现出更通透的画质。小米15 Ultra 在人像拍摄部分提供了23到135mm 的焦段。在肤色上面它不会过度调整到非常的白皙。肤质上呢，其实它是有进行修饰的哦。其实我有看过 model 本人嘛，那其实还是会偶尔会有一些小痘痘，其实它都有修饰掉。但是呢，你还可以看到维持皮肤上面的一些细节，像是毛细孔什么都会有，就像是拍摄后精修的程度，但不会修过头。那表现算是非常自然的。那细节部分呢，像是发丝或是唇纹的部分都非常的清晰，表现依然非常的好哦。我觉得算是相对自然的一个表现。那这次录影部分，这个很特别哦，加入非常强大的 ASIS Log 的录影功能，全焦段都可以使用 4K 60fps 的 Log 影片录影哦。那录制完的 Log 档，预览时候好像是降了很多饱和度的影片哦。但这个档案呢，完整保留摄影镜头能够捕捉到的所有细节，所以在后置调整时候，你可以很方便跟其他的专业摄影机调整成相同色彩调性的影片，也更方便调整成各种影片的风格哦。所以对于专业摄影师来说，就有着更轻便的器材可以捕捉各种素材不过这个当然就是给专业摄影师使用的。这次小米15 Ultra 最亮眼的，当然就是来自于徕卡 M 系列外形的黑银设计非常好看但我这次入手的是比较低调的白色，它的磨砂背盖的质感搭配不规则的发丝纹路，其实也相当好看哦。我觉得两个其实都还蛮不错的哦。那机身架构部分以小米龙铠架构强化整个抗摔能力那另外铝合金的中框搭配小米龙晶玻璃 2.0 的保护玻璃，耐用性其实非常的好这个还通过IP68 的防水防尘虽然没有到 IP69， 不过我觉得整体的保护力算是相当优异的。那萤幕的部分采用 6.73 寸的 3200x1440 解析度 AMOLED 显示器，支援1到120赫兹的可变更新率，峰值亮度高达3200 nits规格上就是旗舰该有的处理器部分当然就是最强的高通 Snapdragon 8 Elite 处理器，我手上这一款呢是16+512GB 的版本。那因为它这一款呢是有着 3D 双通道异形散热系统，所以在效能持久性上会更好。我们直接用安兔兔在室温下跑分，可以达到266万分，温度上升14度所以整个在温控上还算不错。那如果我是放在冰箱中跑分去测它极限分数，可以达到294万分，非常接近300万分的实验室跑分Geekbench 6部分单核2910分，多核8973分，表现就是旗舰级的分数。电力续航部分，这是国际版本搭载5410毫安时的电量，官方表示可以支援最长25小时的连续影片播放
那直接用 PCMark 工作 3.0 实测，在萤幕亮度调到 50%， 开启 WiFi 功能底下，可以达到将近18小时的续航。我觉得这个续航表现算是还蛮不错的啦，算是有旗舰级的水准。那充电的部分呢，支援90瓦的有线快充、80瓦的无线快充。实测有线快充的部分，在30分钟的充电下，可以充到 88% 的电量。特别的是在开始充电的前几分钟，电力补充非常的快。也就是说只要你没电的时候就插上去，它其实就可以在很短时间快速补充电量。小米15 Ultra 这次的 AI 功能相当齐全，像是 AI 写作、AI 录音转文字、AI 对话翻译等等的功能都有包含在内。但我这次要分享的是 AI 相片编辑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讲比较有感的因为这是在 AI 消除跟 AI 扩图上，我觉得都还蛮不错的AI 消除部分有提供物件或是人物消除那直接简单圈选就可以辨识出要消除的区域。我们用比较单纯背景的实测效果还不错啦，我觉得这个算是可以的表现了。那 AI 扩图部分，这是让我非常惊艳它不只可以扩大景深，而且照片中如果有人人只有一半的话，它还可以帮忙生成一部分我们先测试一下风景的部分，直接扩大景色之后生成效果跟边缘衔接部分都很自然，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可以的那接下来提高难度。照片中的我并没有拍到鞋子的部分，那直接用 AI 扩图之后，真的可以生出来吗？实测之后，真的很可以当然还是会有若干程度的不自然，但我觉得已经算非常强了。那如果人的部分消失更多，可以生得出来吗？实测还真的可以而且小腿的粗壮程度根本就是跟我本人很像在 AI 功能中，魔法幻天也是相当实用功能直接点一点就可以把灰蒙蒙的天色变成晴天这个我还蛮喜欢的不过我许个愿希望未来影片也有机会变成魔法幻天所以我这样子拍影片的时候就会方便很多。整体来说，小米15 Ultra 这次把 HP 耐感光元件放进 4.3 倍的潜望超长焦中，我觉得真的非常的好加上3倍的浮动长焦衔接基本上在14到400mm的焦段间，无论日拍、夜拍都有非常好的表现。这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你已经拥有了一颗非常强大的旅游镜头，而且随手从口袋中拿出来就可以拍摄。以拍照能力来讲，我真的很满意小米15 Ultra 的表现。那与其他旗舰机比较呢？就请大家期待一下。如果有时间的时候，我就会让他们作对厮杀一下以上就是小米15 Ultra 的实测，感谢大家收看这期节目，希望大家也会喜欢这次的内容。如果有任何建议或问题，也欢迎留言让我知道。我是 Kissplay， 我们下次见拜拜。